虎式转身跨虎。接上式追风锤，两手变掌捋，左手向下，右手向上，抬右腿撇脚尖，旋转跳，退步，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扑步下蹲，然后弓步，左脚尖内扣，两手上举，左手掌心向里，右手掌心向外，过了头部，转手变为右手向里，左手向外，同时右脚尖内扣，两手下蹲，两臂上举，抬腿，左手弧线下落，合手，脚尖点地，对身。那转身跨虎哈对，我们看到了转的动作，也看到了骑在虎背上的这个英姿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跟刘老师来学习一下分解动作。来，好的，接上式的追风锤，然后两手变掌，左手掌心向下，右手掌心向上，转腰捋。这个时候重心呢到左腿，抬右腿，脚尖向外一翻，然后要转一个360度。接着扑步下蹲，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然后弓步，扣脚尖，两手上举，注意手的变化，左手掌心向里，右手掌心向外，过了你的面部，右手向里，同时右脚尖内扣，在两手下落，扑步下蹲。这个时候两手收心向下，前举，抬腿，左手落下，右手合掌，左手掌心向下，右手掌心向上，这个右手指尖向上，左手指尖向下，上下对称，脚尖点地，肘与膝合，右肘与右膝上下一条线，站起。好，记不住是吧？记不住，我觉得再来一遍这个有点长，我们再来一点，再慢一点。好，还从追风锤这开始。听口令哈，两手变掌，左手向下，右手向上，然后抬右腿，脚尖外撇，左脚向下一跳，退步，扑步下蹲，弓步，扣脚尖，两手上举，翻掌，两手下落，再扑步下蹲，两臂上举，抬腿，合手，脚尖点地。我们最后落在的这个动作，特别像我们以前做的那个猿猴竞猿猴竞逃呢是两个手，这个是一个手，对对对，哎，有点类似。但整个这个姿态还是挺像的，对对，这也是体现一个曲中求直。曲中求直。这个动作呢，就是要避免的前俯后仰，因为尤其是初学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是腿力不足，重心不稳，容易这个样子，或者是往一边斜一下，哎。刚开始的时候可以怎么呢？可以不做这么低，下高一些，那么这样站也行。不用蹲的深度那么低。慢慢等熟练了以后再逐步，这是到位。您觉得这一招式它最难的地方在哪儿？或者说最要注意的几个？最难的就是要用腰带胯，从腰带你这个大腿带这个小腿，然后把这个脚。节节贯穿把它带起来，带起来以后呢，它不是一个直线，它走一个弧线，控制你的重心稳定，这是一个这个非常非常不容易初学不容易掌握的一个动作，然后再蹲下去。等于说在前面要画一个弧线。哎，要做一个弧线。跨虎嘛，要跨上去。哦，对，这个跨的动作。对。所以这个从字面上意思。
看到的这几个动词哈，我们都做到了。那在前面是有一个捋的动作。捋的动作，对。啊，转身360，对，我觉得这个转身也要转得好，对不对？对。也怕转得不稳。对对对。 360度这个协调，你不协调的话，这个转的不协调，你下一个动作肯定就站不稳。对，而且它转，它不是说是在平着这样转过去，它等于说稍微带了一点动一下。跳。对对对。我们把这个动作再分解一下。这个跳的时候呢，首先为什么要把脚底外撇的？要做好这个跳的准备。准备工作要做好，往外撇，右脚尖向外撇。向外撇。然后这个左脚呢，脚掌先踏地。然后再退步。然后再退。这样就比较容易做一些。所以把这个脚尖还是说虚实的转化都在脚上。等于说是转完了之后，其实那个右腿马上要伸出去的。接着就伸下去。伸出去，咱们再连贯的做一下这个动作，好吗？然后延长捋，撇脚尖，然后跳，接着蹲下去。对，手眼相随啊。起身落手。好，我觉得我这一次稍微幅度控制的小一点儿做的可能就更顺一点。慢慢来。对对对。那这个我们这一招式对于在身体锻炼方面有哪些好处？首先来说，它这个旋转就是一个保持平衡度很好。你经常这样练的话，它就形成一个条件反射。你比如说吧，这个人走道啊，或者干什么，容易你有一些年老人容易摔跤啊，站不稳啊，不平衡啊。因为什么？他的身体协调度差。你经常这样练的话，一跳然后下去了，就到80岁他还是很稳的。对身体协调度比较好一些。锻炼人的这种反应力、协调力、协调力哈。这个转，还有胯。这个东西从这个对人的开胯都知道，练太极拳都知道。你这个有一个这个词就叫这个圆裆。腰裆印儿，那么有一个弊端叫什么尖裆，就可能就是说你做这个动作吧，出现一个尖形的。尖形的话，这就是不符合太极拳。尖形的是什么样子？尖，你比如说这样站立，它就个尖裆，是吧？或者说你这个裆就是撑不开，它这个裆呢不圆，要求是圆裆。你这样的话，什么原因呢？就是你这个腰胯这个胯关节没有开，这样经常练的话，它就开了。开了以后，这个开合度再大，开合度大一些所以做的动作就会更饱满一些。你像这个，不管哪种太极拳，它都不允许你做成个尖裆，要是不能成一个尖形的，要成圆形的。所以我们在每次做半蹲，或者是这个两脚开合的时候，您都会强调这个膝盖其实是往外撑的，而不是正直朝正前。如果你这个外形看是直的，但是向外撑的，这样的话它是有利你的关节呢与地面垂直，关节不容易受伤。所以在练习的过程当中，每一个细节哈，我们都要面面俱到，一定要做准确。尤其是在这个虚实转化的时候，脚底儿撇、扣、角度拧，这个一定要掌握好的。如果你这个角度掌握不好，势必你造成就跟咱们这个盖楼一样，根基这个不扎实的话，势必造成这个楼房呢就不牢固。没错。